操作这么强大，让歪歪又不肯给照片，大家都以为你是个男的人妖啊。不给照片就是人妖，这看脸的世界还能不能好了？这就是一笑奈何，梦游江湖里神一般的选手。拿过光计算机方面的天赋，还代表学校参加游泳比赛拿了第一名，好奇怪。无畏微微，奈何大神，久仰，跟我结婚吧。哎呀，你不会是谈恋爱了吧？游戏里的人呢，随时会消失，你要习惯这件事情。你刚刚在游戏里跟好几个男人结过婚，你知不知道？只要他愿意和我在一起，我不会在意。如果我真的红杏出墙了，你真的不介意啊？你出墙一寸，我挪墙一寸；你出一尺，我挪一尺。就算哪天这个游戏关闭了，我们一起看过的风景，做过的事，这些记忆我会一直都记在心里。这里就是世界的尽头。防站位，远程输出。我在网游里边也有一段恋情。你所在的服务器是不是长安月下？真的是啊，美人师妹，我就是你的首可摘星辰呢。